新北市长大选提前开打了吗？环状捷运线遭到0403地震震毁之后，民进党有议员爆料说，明明有保固条约的，但是呢，新北市还是得要先代垫14亿元修缮经费，指控合约就是曾经在新北市任职的北市现任副市长李四川所经手的。只是呢，李四川川伯正好是新北市长台面上战将，民调最高人选。不过这样的说法呢，也被蓝营怒批，根本是政治操作。我市长很负责任跟市民讲，一毛钱我都不会放过他。侯友宜公开表态，环状线责任追究到底，但民进党议员卓冠廷指控新北帮厂商中华工程代垫修缮金额高达14亿元，直指合约就是当年在新北任职的李四川经手。为什么我们新北市要当冤大头？我们新北市要当税喊的？14亿元不是新北市该出的，变成新北市现在先出。威晶集团如果倒了呢？卓冠廷出示合约，说不论争议是否协调中，厂商都得继续工作。但面对绿营攻击，李四川无奈回应：双北有共识，先修复通车。若是工程保固问题，北市府负责向中工求偿；若是地震造成非保固问题，由新北市负责。更强调：杀我干嘛？我又没有要选举。绿营炮火也被质疑是为了下届新北市长大选提前开打。李四川台北市可以帮你发新闻稿。李四川副市长，他真的以为他是新北市的太上皇哦！不要因为选举就来刻意的进行一些假想，还有政治操作。北市发出新闻稿澄清，说1995年前台北市长马英九与升格前台北县长周锡玮签订开发行政契约书后，李四川才到北县任职，一直到107年底离开后，台北市才由当时市长柯文哲和新北市长朱立伦签下营运合约。要证实川伯没有经手两份合约，更批卓冠廷为了选战政治操作。现在民进党哦，很显然就是把李四川副市长当成是假想敌，希望把他的民调打下去。毫无道理，甚至丧心病狂。2026新北市长大选，台面上战将民调李四川遥遥领先，却似乎成了众矢之的，未来假想敌。记者陈武强、王伟成，台北新北综合报道。